哩哩。一起游啊游，一起摇啊摇，牛奶哩哩来陪伴，一起咚咚咚，一起讲讲讲，加入我们的乐团，一起呜呜呜，一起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哎呦跟不上节拍，哦，该怎么办？耶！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牛奶。我是 Lily，哇，又到我们牛奶与丽丽的时间啦！耶，又是乌库雷雷的时间喽。对，今天呢会有小狮子来陪伴大家哦。是小狮子，为什么是这种叫声？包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要教的是哪一首歌呢？今天我们要教的是造飞机。小朋友有没有看过飞机呢？你是说会飞的鸡吗？当然不是啦，今天不是这个鸡，是这个。噔噔。纸飞机。对呀，是我们的飞机哦。拜拜。拜拜。好，那飞机会用哪些和弦呢？今天我们要用的和弦有3个。哦，有3个和弦，有 C、有 C、F、 G7。G7啊，要不然我们先来唱一次给小朋友听好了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要来欢迎小条的好朋友哦，是谁呢？莎莎。莎莎。哦，这是我们的莎莎哦。莎莎，救一下。莎莎是要做什么用的呢？莎莎就是要做节奏用的。哦，哇，哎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好像很多沙子的感觉，对不对，你有对？没有觉得自己变鼓手了？那我来帮你打节奏。好，那我来唱。好。造飞机，造飞机，来造进造机，蹲下来，蹲下来，我坐飞机起，蹲下去，蹲下去，你坐飞机翼，弯着腰，弯着腰，飞机坐得起，飞上去，飞上去，飞到白云里。哇，变得好好听哦。真的耶，这个小小的莎莎好神奇哦。真的。你想干什么？我发现一个大绝招，是什么呢我？来教小朋友弹什么？大黄蜂。是小蜜蜂的阿公吗？不是，是走。好，小朋友仔细看哦，把你的莎莎呢放到我们的弦这边，准备开，预备开始。哇，你看，铿锵有力耶。对啊，平常人家学钢琴呢，学大黄蜂要10年，乌克丽丽不用，10秒钟就学会了。还来啊？哇，所以莎莎真的很好玩呢。真的。好，那我们先让她在狮子里面休息一下。哇，好好用衣服。好，那我们要介绍一下我们的一家人啦。对，如果说小朋友你的音都调好之后呢，A E C G， 来都调好之后呢，我们接下来就要来介绍我们的手指头了。好，还记得吗？我们的食指是我们的爸爸爸爸1，号，中指是我们的妈妈妈2号，它比较粗壮哦。那无名指呢是我们的小宝，还有小宝的妹妹小指头小妞妞4号。对，那今天会用到谁呢？今天我们会用到，除了小妞妞，其他都用到了。哦，真的吗？所以就是我们爸爸妈妈跟小没有宝。错。首先呢，我们来介绍 C 和弦。好 ，C 和弦，来，请拿出你的小宝。小宝，来到1楼，来1楼第1弦的第3个房间。第1间、第2间、第3间。他在里面做什么？它在折纸飞机。哇，他准备要造飞机了耶。没错。好，第2个和弦是我们的 F 要怎么按呢？来，爸爸去2楼的第1间。第1间，他在做什么？他在做真正的飞机。来，妈妈去4楼的第2间。他在准备那个在飞机上面吃的东西。她是空姐。她是空姐。哇，我们的妈妈是空姐哦。真的耶！那你都有按好的话，就可以听到我们的 F 是 perfect。好了，那第3个和弦是我们的 G7。G7 要怎么按呢？来，爸爸
一样在2楼的第一间在。第一你间说，他刚刚在坐真正的飞机，他在坐真正的飞对，机，所以他不能动，他要继续 working。没错。好，来，妈妈去3楼的第2间，第2间，对，他下了1层楼，然后小宝去1楼的第2间。第2间，哇，就形成一个可爱的三角形 triangle。那我们来玩一下我们3D 画面好了，让小朋友看得清楚一点。有看清楚了吗？没有。好了，我相信小朋友都已经看清楚了。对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练习，好，那我们从就 C C 到 F F 到 G7， G7，再回 C，再回 C，那就各一个8拍喽。对，我们慢慢的哦。好每弹8下来换一个和弦，预备备，从 C 开始喽。预备备，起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换 F。2、3、4、5、6，换 G7喽。G7， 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换成 C 喽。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停。哇，好好听哦！小朋友在转换我们和弦的时候呢，你们可以慢慢的来，对，所谓1回生2回熟。 3回熟透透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把谱叫出来喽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要怎么把谱叫出来呢？因为飞机飞过的时候都很吵，所以我们要遮脸。哦，有种 surprise 的感觉。对对对，然后突然飞机有飞出来的感觉。好，来预备备，来，1、2、3，哇，谱出来了。对，小朋友有吓到吗？还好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谱现在已经出来喽。好的，然后这首歌比较特别的是，我们每一个和弦只要弹2拍哦， ，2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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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现在马上开始弹喽。好，所以大家等一下换的速度就要快一点哦，因为它只有2拍。对，没关系，那我们慢慢的来弹，好，那我们就先弹3行就好了。前3行就好了。对好，预备备，开始。朋友呢，如果你呢把这一集给念熟的话，哇，你就是达人了，无敌，超厉害，超厉害。没错。那我们现在来跟着歌词唱一下看看喽。好，要从造飞机开始喽，哈。对预备备，开始。造飞机，造飞机，来到青草地，蹲下来，蹲下来，我做推进器，蹲下去，蹲下去，你坐飞机翼。哇，好想唱。剩2排，那我们赶快把它练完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叫第2段的谱出来喽。好，来，哇，谱出来了。 ，surprise，而且第2段谱比较简单耶。真的也比较简单呢。从弯着腰开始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空弹喽。 OK，预备备，开始。哇，换得很快哦，小朋友越来越厉害喽。虽然第1排都是 C，但是第2排就哇换了2个。对，要多练习几次才会对，啦。多练习几次就好喽，没关系。好那我们现在照就是跟着歌一起唱，好，直接唱第2段，弯着腰，弯着腰开始喽预备。开始。弯着腰，弯着腰，飞机坐得起，飞上去，飞上去，飞到白云里。你在跟你说拜拜啊？再见我的爱。你在跟飞机说拜拜吗？对，好，拜拜那我们就从头来一次喽。好，来，预备备。开始。造飞机，造飞机，来到青草地，蹲下来，蹲下来，我做推进器，蹲下去，蹲下去，你坐飞机翼，弯着腰，弯着腰，飞机坐得起，飞上去，飞上去，飞到白云里，耶、perfect！我伸错手了，再一次，perfect，耶！好，那马上呢就是我们的即兴创作时间了。即兴那我们来想个主题好了，食物。好，肚子饿了，那我喜欢吃蛋糕。那你先吧。好，预备备，开始。吃蛋糕，吃蛋糕，吃到肚子里。喝汽水，喝汽水，喝到肚子里。喝牛奶，喝牛奶，喝到肚子里。吃
萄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。那吃西瓜可以吐西瓜籽吗？吃西瓜一定不能吃那个皮啊，皮有点厚。还有，OK，那我们现在就再来唱一次最后一次的造飞机。好，没问题。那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来，预备，开始。造飞机，造飞机，来到青草地，蹲下来，蹲下来，我做推进器，蹲下去，蹲下去，你坐飞机翼，弯着腰，弯着腰，飞机坐得起，飞上去，飞上去，飞到白云里。下